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啊。今天从香港那个要去泰国了。你看我穿的这个还是羽绒服，香港已经很冷了。然后呢，这个去泰国就肯定就要把这个衣服脱掉了，到时候啊，那不穿也不是，不穿呢冷过去，一路过上面冷过去，实在是不值得。是到太阳大的地方来讲吧。不穿也不是，穿也不是，所以还是穿着吧。到时候反正羽绒服，它这个羽绒服很薄的嘛，直接就把它折起来，就是放在箱子下面就可以了。这次去泰国呢，我会待个10天左右吧。办理一些事情，还有我这个房子也有一些事情要办，所以呢，又是一趟旅程啊，基本上没有停过。最近真的是太忙了。好多人在这里，机场有很多人在这里，已经跟以前是没有太大的差别了，所以有很多人在这里。现在这个香港机场已经又非常热闹了，看一看啊，这个就是我去泰国的航班啊，人超级多。现在很多人啊还说这个到泰国的那个很危险，对吧？很容易被人家绑票。其实没有这个事情了，已经啊。首先，这个缅甸那边就是也出了问题啊。然后，就算是他没有出问题，并不是像大家说的一样，就是说你什么下飞机就被人家绑票啊。现在我听到很多人都在说，下飞机，然后你坐一个计程车，然后他就不知道给你喝杯水，然后就给你开到缅甸去了。这个如果你是没有提前联系他，就是你没有联系那些诈骗分子啊，或者你贪心，你就要去做一份人家什么这种很高工资的工作，对吧？被人家骗了以外一般来说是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的这个事情基本上是子虚乌有的，大家都传的以讹传讹，传得非常的厉害，就是说我被骗了怎么样？其实这种事情并不是特别多香港的机场现在真的是人满为患，真的人满为患，完全就是回到了以前的那个热闹的地步，里面这个排队都排死人了，我觉得。刚才进来就是排死人了。香港已经比较冷了，那到泰国可能衣服全都要脱了，等一会儿。今天我坐的是这个大湾区航空从来没有坐过这个飞机，但是这个飞机正好是我需要的时间跟这个到达的时间嘛，起飞时间都不是特别早，然后下午起飞，然后差不多傍晚到达嘛，所以我就选了这个航空公司从来没有坐过这个大湾区航空，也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不过还可以吧，反正就是一个小型飞机，3个小时的飞机到曼谷一切都还是挺顺利的，进来什么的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香港机场已经完全恢复了就是以前热闹的这种情景了，我觉得确实挺好的。那么当然现在航班就是还是没有以前的多了，真的航班没有以前的多了，因为以前的航班是非常非常多的因为香港以前是全亚洲基本上是最热闹的一个机场，每2分钟大概，后来是1分多钟吧，我也忘记了，反正1-2分钟就是一班飞机这个起飞降落的，所以是照理来说是非常非常热闹的。那么现在，对吧？现在就已经恢复了大半部分了。没想到今天是天气真的是特别特别的冷，一下子就变香港一下子就变冬天了，现在就10几度嘛，那15度左右。所以呢，就不得不我是去泰国我现在你看还穿羽绒服现在只有10几度的温度，所以就是说到那边要把这个衣服什么的都换掉了，因为那边热嘛，这边今天香港这里真的是比较冷，
然后这次总算去泰国呢，也有不少的事情要办，办完了以后呢，我可能要很快的赶去中国那边啊，人生啊是一个繁忙啊，真的是繁忙，有时候觉得真的还是挺累的啊，到处跑。很多人说，你这里跑跑那里跑跑啊，积累了很多的那个经验什么的啊，确实，但是有时候觉得一直跑来跑去，其实是一个很累的一个情况吧啊，没有人特别愿意到处去那个出差嘛。现在就是经济也不好，赚一点钱，对吧？以后尽量有的赚你就赚一点，然后呢，就是说以后这个世界不知道会怎么个样子。香港这个跟大陆确实是有很大的不同的，你这个退休金一定要在某个公司做了很多年，对吧？才能够就是他每一年给你交费嘛，然后到最后是一笔就把这个退休金给你，然后你就去过你那个退休生活。虽然说医疗是公共的，就是基本上是全民医保的，但是有时候你顶不住他那个排期啊，比如说你要拍个 X 光，他给你排期，对吧？排期排上2个月、3个月，这个都是有可能的啊。当然，香港这个医疗制度啊，其实是比欧洲的那些国家，其实我个人觉得是更加好一些，因为欧洲有些国家这个排期更加吓人，治疗一些长期的慢性疾病，那真的是很厉害的。要等很久很久。上一期啊拍了一个就是以巴冲突对我们就是说所有的人的影响，现在这个影响渐渐的已经在浮出水面，很多的外国的这个政府啊推出了新的移民法，然后这个基本上就是一个180度的这个大转弯啊，从这个欢迎就是那些非法移民、多种人口、多个种族开始，现在移民法现在开始一路已经收紧了，就是跟我上一期说的时候，它还没有开始实施嘛。但是最近我发现越来越多的这国家啊，对这些移民现在就采用了非常非常紧的一个态度啊。为什么我会知道呢？那有一个网友给我发了这个法国的这个移民的信息啊，我会在后面一集里面说明啊。还有就是说，这次我不是护照掉了嘛，里面有个美国签证，那么美国政府就要求我，就是说，你这个签证掉了，你必须重新去签证。当然，你签证的时候，你说明你这原来的签证掉了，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的，他会给你补发一个签证，但是你必须重新去领事馆重新签证，啊。那么它这里面就是涉及到要填写很多的表格，填写很多的内容，对吧？我也填了这张表格，原先的这张表格就是说，很多就是说多出了非常非常多的内容，这个内容就是涉及到你的宗教问题、你的种族问题，你各种各样有没有参加过各种各样的集会啊？你有没有参加过什么什么党，对吧？这个都是以前是不需要的，现在全部都在这张表格里面得到了很好的体现，也就是变相来说，他对这些就是有一些组织、有一些宗教啊，各个国家的态度正在发生很大的改变。那么这个改变一定是越来越严厉的啊！你千万不要以为只是针对比如说穆斯林国家，对吧？针对这个阿拉伯人，或者针对就是一些比较北非的一些比较穷的国家，同样它也是针对中国人的啊，因为中国人有太多的这个，比如说在国外啊，像新西兰啊，像这个澳洲啊，有太多的小粉红曾经在各个地方闹事。你们记不记得，就是前2年啊，有各个地方有一些小粉红闹事，就是抗议，就是说什么香港的那个，像有很多香港人那个时候2019年很多香港人在那个地方游行嘛，他们跑出来就是骚扰一些香港人啊，这些都是被记录在内的啊。所以说这个东西就是说越来越针对，也是针对中国人，越来越严格。这一点就是请大家千万要小心啊，有什么活动，对吧？
不是说你不能参加，你还是必须就是去看看这个国家政府的这个取态，他的这个态度是支持你这活动，还是坚决反对你，比如说反对你去参加种族主义这个活动啊，这一点很重要。因为现在是如果你有参加被他记录在案，你很可能就得不到下一届的拘留，而且得不到这个拘留还会被强制送回原来的国家啊，千万不要就是以身犯险吧，就这么说吧啊。你可能不觉得，你觉得我去参加了一个游行啊，在国外啊，不管在哪里啊，然后这个游行是被这个国家所不认同的，或者你参加了个罢工游行，对吧？他正愁没有理由把你赶出去，那他下一次就不发给你这个工作签证了，然后你就是只能硬生生的就被他赶回去。而且他现在很多国家出了这个非国籍的那个就是遣送的法，对吧？而且你黑掉了以后，比如说你黑掉了以后，你属于犯罪啊，这一切都在飞快的改变当中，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了。泰国的这个机场人满为患，泰国机场也是人满为患，太吓人了啊！经过了大半年，我又回到曼谷了啊！你说这个事情是不是很有意思啊？人生啊，就永远都在旅途当中啊，在旅途当中你可以发现很多的道理，那倒是真的啊。这里有台湾很大量的台湾人，这个航班啊全部都是台湾人啊，来这里旅游的，从台北飞过来的。已经到了啊！我已经到了泰国了。I take a video。已经到泰国了。然后就是泰国那个曼谷有两个机场，然后一个是苏莱曼尼，一个是廊曼吧。那么两个机场都有不同的那个特点啊。一个苏莱曼尼呢，它是离这个曼谷非常非常远的啊，然后开过去大概要1个小时开到这个市中心。那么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进关容易，它有非常多的那个航班啊，它是国际航班嘛，它进关非常容易，不会在海关卡很久。相反，这个廊曼机场呢，离市中心很近，然后它这个进关啊，进入海关啊，它排队排得非常非常吓人的，特别是国际航班，它排队可以排上几个小时的。那么你有时候你就得看了，如果你就得选择了这个曼谷哪个机场来比较方便，比较合算。然后这个礼拜五真的是不适合来啊！礼拜五它这里大家所有的泰国人都出来，就是很热闹在市区啊，所以这个车礼拜五那个下午这个车是真的是大堵车。什么叫做大堵车啊？真的这个就是大堵车啊！而且我是从机场出来大概3公里吧，2-3公里，真的是大堵车。司机小哥还好，我叫的是那个，还好叫的是那种计程车，不是那种就是打表的，就是到那个地方付，就跟 Uber 一样的那个计程车，那就不用付很多的那个堵车费了。到了曼谷呢，就是有种感觉，就是直接就是一种放松的感觉啊，很轻松的感觉。到了那个机场，你就觉得好像是在度假一样了。所以这个地方旅游城市不是浪得虚名的啊！你过来了以后，你就觉得哎呦，放松了，一切都放松了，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然后你看这个来曼谷的人啊，那个一堆台湾人，那么说说笑笑，很高兴的。我就觉得就是这个氛围啊，很好的。你所谓的那种什么把人家拉去柬埔寨啊，这种东西是不存在的啊。司机小哥叫我就是那个打开灯 ，It's OK， 打开灯在录音啊。然后就是反正现在都是大堵车嘛，大堵车啊，这里的人都很好的，就是他还帮我开灯，把这个汽车的灯都打开让我录音啊。因为
反正都在堵车嘛。我每一次就是有点感受的时候，我就是想赶快就录下来，免得有时候就是这个感受没了就没了，你知道吗？特别是在旅行当中，你有一些感受，你不录下来，你有时候就没了就没了。然后这个泰国确实是这个感觉啊，跟其他的国家确实是有不同的。这个旅游城市不是浪得虚名的啊，来这里就一来就觉得很热闹，大家都在玩啊，大家都很高兴的样子。包括这个司机他本人也是的，就是一来就很热情，就招待我上车，然后我这个行李啊还没拿上来，他啪门打开，他都跑下来，赶紧帮我把行李搬上去。他就这种就是很卖力的感觉啊，你就感觉得到的啊，不是那种他们虽然人平时比较懒啊，但是他们工作的时候还是很卖力的，你感觉得到，就是说这种服务态度真的是感觉得到的。各位同学，总算来到了这个新的宾馆了。这个宾馆还是很合算的，套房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景色也是一流的，我可以说啊。现在是在这个曼谷的市中心啊，就是一个小套房，因为我也就一个人，所以呢，就是还是非常的写意的。这里可以煮东西吃，我看一下啊，对。这里有一些东西可以煮东西吃，然后有洗衣机，有一些这个厨房用具之类的东西。然后你说吧，这个小套房才多少钱来着？100多块钱一晚上啊，人民币啊，我说的是人民币啊，算下来大概100来块钱一晚上，对吧？很方便，而且你看外面这个景色啊，这个景色，这个才是真正的曼谷的景色。好美呀！美不美？它下面就有一个很大的大排档，是吧？这里有一排大排档，然后那边也有，那边也有，这边也有很多吃的。这个楼下都有很多吃的。但是这个地方呢，它这个是属于曼谷的市中心啊，非常市中心的地方。那么其代价就是说，你晚上叫个计程车开进来，简直是要了老命，时间够久的，开进来堵得半死。虽然说车费大概从机场过来大概100块钱，因为我是从那个索瓦纳普好像过来的。它还带一间睡房啊，这睡房大概有30-40个平方吧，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就是这么一个房子，还是不错吧？那厕所我看一下，厕所都很干净，厕所也算是干净啊，也算是不错的，差不多30个平方左右吧。他买的价格在差不多200万不到吧，应该我估计200万不到的价格。那你想看他租才能租多少钱？一天而且他是短租的嘛，短租一天也才100来块钱，100多吧，我忘记多少钱了，反正200以下，150吧，你算它，一个月也才4500块钱啊，还要付很多的物业管理费，付这个各种各样的杂费啊。那么其实是得不偿失的啊，我就这么说吧，如果站在投资的角度上来说是得不偿失的，而且下面这个物业管理啊什么的都很贵的啊，都是很好的那个物业管理费，物业管理公司啊，那你就可以想象它这个房子，对吧？有多么的亏啊，这个投资。所以在曼谷买公寓，我觉得是不合算的啊。但是呢，如果你买别墅，它确实是性价比比较高的。那但是买别墅是有风险的，所以说呢，也是需要，就是说你有准确的投资眼光，你买的别墅千万不要给人骗了，尤其是要找到好的人啊，是真的不容易的。
因为人家随时随地就可以把你整个房子都骗了。所以呢，要找好的律师、好的人，对吧？买别墅是合算的，而且投资回报率现在算下来是相当高的。所以我来都住公寓，住公寓又可以烧，又可以叫外卖，样样都很方便，比宾馆还好。所以我觉得这个住公寓是真正的是合算的。